Ladies and gentlemen， 大家期待的时刻终于来了！请大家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中华民国高雄市市长蓝多宇市长！蓝多宇，蓝多宇，县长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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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远道圣地亚哥来的所有的侨胞，所有的好朋友。谢谢我们高雄市所有的团员，谢谢我们所有的在场，所有的各位兄弟姐妹，各位侨胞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把这一段心路历程还有自己的观察跟大家一起分享，跟大家报告。两年前我只是一个卖菜的人，两年后参选完高雄市市长，全家现在像演艺界的人。不好意思，谢谢了，也帮大家配合一下这个，你差不多，你把棍子吧，你棍子弄得我们整个家庭的兄弟，我们整个都走了掉，好，变了样。可是，真的家庭生活思想，接触到这么多的民众，感触是大。我在高雄接触了非常多的人，握了非常多的手，也看到了非常多高雄市民的眼神。因为选举赢得选战之后，全台湾各地海内外的朋友来到的高雄也很多，真的，我深深感受到我们台湾的民主已经没有可以自豪跟骄傲的地方。尤其我到了新加坡、马来西亚、香港、澳门、深圳、厦门，这一次再来波士顿跟洛杉矶，我时常感慨孙中山先生所创造的三民主义，民族主义、民权主义、民生主义。今天我到了高雄，发现另外一种三民主义，民不聊生，民心思变，然后民气可用。为什么我们民主政治走了几十年，我们时常自豪？各位，尤其很多我们台湾来到洛杉矶，我们在年轻的时候，到了我们的 中年，甚至有的都已经垂垂老矣，我们一向很骄傲我们台湾的民主，说是华人地区最棒的。所以在我很小的时候，在我爸爸妈妈每天过日子的时候，是要反攻大陆解救苦难的同胞。再来，我十几岁的时候，二十岁当兵的时候，标语换了，叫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到我退伍之后进了社会，标语又换了，叫经济学台北，政治学台湾。然后整个口号一直在变，可是那段时间我们的经济的发展以及我们对台湾民主的自豪毋庸置疑，我们心里面是骄傲的。而且自己的满足度是很高的，但是真的变了。尤其是这一二十年来的台湾，昨天我用了一个很重的字眼，台湾鬼混了二三十年，三个台大法律系干的总统，台湾的经济已经残废了，很多人觉得很刺耳。各位好朋友，各位侨胞朋友，大家自己去想，我到了新加坡，二三十年前新加坡国民所得跟我们一样，大概在15000左右，现在新加坡国民所得已经6万美金，
我到了香港，遇到了香港的特首，看了香港的资料，国民所得45000块美金到50000美金，再到了澳门，1997、1998、1999，澳门是什么样的状态？现在国民所得8万美金，全世界第二位，然后我们还在24000块美金。换句话说，我们没有进步，骗不了人。再看看我们的民主，刚才新闻记者问我，我讲了一句话：几十年来，民进党以前叫党外，最痛恨三件事情，哪三件？国民党一党独大，党政不分，他们一天到晚在骂。第二件事情，司法不公，有钱判生，无钱判死。第三，媒体不公，民党天天在骂。现在执政，什么都做，还变本加厉，还乐此不疲。这就是现况。我们民主真的让我们骄傲吗？所以我担任高雄市长之后，我一直在思考，到底政治人物以及一个政府要给人民带来什么？这个已经不是台湾，也不是高雄，是全世界政治人物要思考，到底我们能够帮人民带来什么？过去360行，政治只是一行，359行，因为我们的封建思想，因为我们士大夫的观念，永远高高在上。我们认为我们是金字塔的顶端。如果我们把金字塔倒过来，政治人物在最下面，服务359行，会怎么样？我当了高雄市长，我一直告诉高雄市的官员，如果我们倒过来，我会少一块肉吗？不会的。我今天到要出国，我到保险公司去投保，我要保个意外险，200万，马上保险公司经纪人就过来了。韩先生，在这个保险里面有什么重要的，你什么不了解的，我很清楚告诉你，我可能只要交了几千块钱保险费，我可以得到这个服务。但是企业家到政府投资，投资了几千万、几亿、几十亿，没人理你，毕竟过了1-2个月，时间到通知，对不起，麻烦你这资料不够，再补一下。再过了2个月，麻烦你再补一下。所以我在高雄市长遇到一个议员，他问我：“市长，你知道我为什么要选议员吗？”我说：“我不知道。”他说：“我是工厂老板，我申请工厂扩厂，我地建，我等了快8年，所以我出来选议员，我要看你的行政效率到底怎么样。”我就愣住了 ，big surprise。这样子，我们民主有什么好骄傲？最好。所以各位洛杉矶的侨胞朋友，我一直在思考，到底今天台湾的政治人物要给人民带来什么？真的，我们鬼混20-30年，我们到新加坡申请一个公司，可能只要6个小时就下来。6个小时，我们有什么办法让台湾这样子一个经济困难的状态，两岸之间快速急动的状态之下，对外发展的空间完全是寸步难行之情况之下，人才不停的流失，我们怎么样挽救台湾，把它拉起来，重新找到我们的骄傲？我每天念兹在兹，一直在思考。所以你要选总统？那个不是，现在没有。心路历程。最近我去了一趟香港、澳门、新加坡、厦门，回来被扣了2个字：卖台。就跟那个唐三藏、西天取经、孙悟空啊、观世音菩萨，觉得这个猴子啊调皮捣蛋，叫做金箍咒，我戴上去。我现在脑袋戴了个金箍咒卖台，然后非常廉价，一毛钱不花就把韩国瑜啊打到18层地狱去了。可是，我要跟洛杉矶的侨胞朋友报告，我的内心一点都不害怕。我来听你，我来听你。
非常的清楚，未来整个中华民族要做什么路线，我太清楚了。各位要了解，秃头有秃头的好处，脑筋很清楚的，讲慢台非常容易。六年马上选举就有选票，我也很清楚，民进党现在获得选票，因为经济一筹莫展。几乎已经把台湾的经济弄得没有办法，就只好打这个卖台最快，用台湾人民心中的害怕换上他手上的选票。有了选票，得到了政权，得到政权，一群狼就出来了，继续吃香喝辣。吃完吃香喝辣完毕之后呢，继续作威作福。平常不努力，选举到了赶快说对手是卖台，这就是民进党。我真的是看不起他，很可怜。我真的是，我觉得这样子执政，这样子拿到权力，搞得这样子夸张，把台湾带来一个乌烟瘴气，我完全看不起他。我觉得他们完全辜负了台湾人民对他的期待。真的，所以我要跟各位洛杉矶的侨胞朋友们来报告，为什么一直要拜托大家把身体练好，一定要健健康康，因为明年1月10号，大家一定要踊跃回到台湾去投票。现在一直不停的激荡，但是我提出了两个不要怀疑，从来没人提过，觉得韩国瑜胆子很大。从18岁第一次知道男女之间不一样以后，我就没有怕过。说胆子怎么那么大，因为我不害怕。台湾的天空两个不要怀疑，震撼海内外。第一个不要怀疑，千万不要怀疑共产党一定收复台湾。第二个不要怀疑，千万不要怀疑台湾人民追求民主自由的决心。这两个不要怀疑，一直在激荡，一直在碰撞，也一直在不停的变化。所以各位洛杉矶的侨胞朋友，我觉得台湾蓝绿之间始终忽略了一个重要的因素。我觉得台湾政治人物始终没有把这个思考出来。我强烈的观察到，海外没有一个像中华民族一样有5000万的侨胞，对不对？侨胞，不管是老侨新侨，不管来自于广东、福建，来自台湾，来自马来西亚、新加坡，不管，他们是关心台湾的。所以我们对自己的民主政治要有绝对的信心，要绝对信心，因为我们是整个11住行、呼吸、娱乐，全部是在这样子的氛围。所以民进党靠卖台，我完全不害怕。我觉得，一个是他们愚蠢，一个是他们制造仇恨，非常的无聊。我完全心中一点压力都没有，我坚定对台独金马，我们中华民国追求自由民主的决心，有100%的信心，对不对？台湾安全，人民有钱。台湾安全，人民有钱。安全，人民有钱。5000万的华侨，辛苦了。不管是身在地球哪一个角落，是裁判，他们眼睛在看。大陆地区、台湾地区，社会制度、富裕的程度，各方面，这些5000万华侨是我们最重要的后盾，是我们最重要、最重要的精神支持的力量，是带来无与伦比的所有的支持跟祝福。的确是如此，骗不了的。我到这次到了波士顿跟洛杉矶，
身为高雄市市长，强烈感受到华侨散发出来的热情。我用两个字来形容，一个是情，一个是义。整个侨胞对我们台湾来的高雄团充满了感情。第二，我到了波士顿开始捐款，昨天晚上也有人开始捐款，充满了义。那为什么这个义呢？我就想，大家说韩国人是很重感情、很重义气的人，侨胞也是一样。义这个字怎么写？大家把那个我从下面开始念，一个我，中间是一个王，上面是个八，所以只要重义气，就说我是王八蛋。我是王八蛋，别人是好的，我要牺牲奉献让别人好，这种人当然重义气啊。思考，所有5000万的华侨，对于整个台湾地区出来的所有的台湾同胞，充满了感情，充满了义气，出钱出力，就是情与义。所以，寄望也要拜托我们大洛杉地区以及圣地亚哥所有的侨民朋友，把身体练好，继续关心中华民国的发展。明年1月11号是中华民国生死存亡的保卫战，希望大家能够踊跃回到台湾，用你们的行动，用你们的力量来支持中华民国，好不好？